再看这题，已知长方形的面积为括号 3s 减1乘以括号 4s 加2减括号 5s 减1乘以括号1减 3x， 则长方形两边长是多少？好，长方形的面积呢，最后一定要分解成长乘以宽，好，这样它的两边长呢就可以利用因式分解把它找出来。那这题目呢式子比较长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前面这边呢有 3s 减1，那后面这边呢有一个1减 3x， 刚好互为相反数，所以把后面这个1减 3x 呢改写成 3s 减1，那记得要变号，那我们就变这个运算的符号就好，把它减的变加的。好，那现在 3s 减1是公因式提出来，前面这边有 4s 加2就抄下来，再加上好，这边已经变加的了，后面有一个 5s 减1，好，把这两个呢合并在一起。好，前面还是 3s 减1，后面这边 4x 加 5x 变成 9x， 加2再减1变成加1，所以你最后可以分解成 3s 减1乘以 9s 加1，那这两个就分别是长方形的两边长。